真的很难想象，用 AI 生成视频已经这么强大了。既浮游于天地。 它直接调用的就是目前最顶尖的发词模型，操作还十分的简单，写上提示词，讲好图片的尺寸和图片的风格，上传一个猪八戒和嫦娥的照片，就可以得到一个猪八戒和嫦娥在天宫自拍的视频。本期视频干货满满，建议大家先收藏再观看。关键是它既不用花钱，也不用上魔法，普通电脑也能轻松使用傻瓜式操作。更变态的是，这个神器无需你懂高深复杂的咒语，只需要简单的操作就可以制作出完美的写实画照。它的出现直接把设计师的门槛给干碎了。关键是这个工具完全免费，每个人都可以尽情的发挥创意灵感，新手小白直接无脑交作业就好。话不多说，咱们直接开始。如果第一次接受 AI 图像生成，也不要担心了，我会从零基础带你入门，无论是学生、设计师，还是对 AI 有兴趣的爱好者，都可以轻松学会。最后还有了好消息，课程内所有的素材，包括整套弯字提示词库、各种模型插件以及 SD 商业电线流程，都可以免费领，真的不收费，只需要3连留言即可全部打包带走哦。下载完整合包之后呢，我们先来解压一下整合包，直接右键解压，在当前的文件夹，订购文件夹的位置不建议至蹲稳。抵压缩完整之后呢，现在不需要安装任何的东西。导到第一个粉色图标，双击打开启动器，就可以进入到启动器的界面，在左下角就会标识启动器的版本，再点击一下一键启动按钮，因为是第一次进行启动，需要等几分钟时间来进行部署，淡信等等就好了。然后就进入了 SD 的操作界面，但如果把它比做成房子的话，仅仅只能算是毛坯，只有一个模型，什么也做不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已经给大家整理好并放置了各类型最常用并且好动的模型到整合包，并且把模型的中文备注以及预览图一起整理放好。只要你在 ST2 操作界面上直接就能看清楚模型的样图和中文的名称，就不会和别人的只显示一串英文代码，风格根本就分不清，看着就头大。我整理的整合包不仅包括了 SD 的大模型，还有 Loro 模型等等，这样子拿来就可以用了 SD 不消吗？就是稍微有点大，我就都是入门必备的啦。如果有需要我这个清秀整合包的小伙伴，在评论区留言即可，我会一一回复大家的。